委高嘉瑜遭到男友林秉枢施暴而震惊社会，而今天凌晨林秉枢遭到收押禁见，仅仅清查了他的手机，发现有多名女子正面裸露照，但是呢却只有女方露脸，林秉枢疑似是刻意躲避镜头，而高嘉瑜指控的不雅影片也都消失了，而他上囚车之前被问到影片是否都交出去了，他是避而不答，恐怕早就将这影片备份藏起来，而检警现在要传唤出现在饭店的无姓女护士到案厘清是否协助灭证。现在全部都在检方那边，这个就不说了，但是就是没有外流。被查扣的影片是不是全部不敢说？难道有其他影片已经备份藏起来了吗？林秉枢疑似变相承认，让检方不敢大意。二号开始厘清影像是否上传外流，也要厘清还有哪些被害人。我在刚刚当庭我有承认，我觉得嘉瑜本身他就真的是一个受害者。受害者恐怕远不止高嘉瑜一人，因为检方查扣来的手机内竟包有四名女子正面裸露照及男女不雅照，甚至照片中都只有女方露脸。林秉枢是刻意避开镜头吗？而他口中的影片又到哪去了？检方发现关键的备份豆腐头竟然消失，是不是当时房内的另一名小护士女友带走藏匿，将约谈这名无姓女子到案？我和高嘉瑜在一起的期间，我们两个在饭店曾经一起拍过很多影片，然后刚刚在这个案件进入司法程序，林秉枢依旧嘴巴停不了，五次媒体露面，把握机会个人大开讲，饭后态度空前绝后，而从被拘提到收押填查地缘的情绪转折，也可看出他城府之深。啊，有很多是高嘉瑜本人掌进的，嘉瑜本人也私下常常传一些照片给我。一到案态度强势，呛下还把责任推给被害人。一个多小时后，确实让他受伤，我忘不掉，这没有任何借口。对，就是我不对。听到要声押，赶紧放软道歉，只是连夜声押庭，确定要被羁押，嘴脸马上又变。他应该很开心啊，很多网友去周玉蔻姐妹骂的时候，很多人在骂总统的时候，他私下也很开心啊。收押成定局，干脆玉石俱焚，狂打毁灭战，但揭了高嘉瑜疮疤，竟又开始求饶。嘉瑜跟小马经营的，那我真的就是道歉，对不起，好不好？那放我一马。饭后态度反反复复，动手施暴，嘴上功夫也很了得。林秉枢收押住进关过李宗瑞的名人房。和诈欺犯同住，暂时无法在镜头前高谈阔论。时报想发表被逮心得，只能和狱友好好吐露。记者综合报道。